人均67元的早茶自助菜卷、鲍鱼、糯米鸡、蒸排骨、牛仔骨、虾饺、蒜香蒸排骨、烧麦、红米肠、双皮奶、广式蛋挞、一笼4个的虾饺，看起来皮还蛮薄的，品质还是算 OK 的，皮很薄，里面虾仁也蛮多的，虾饺还蛮新鲜的，一笼烧麦。是比较 Q 弹鲜的那种，可以吃出来肉质是非常新鲜的感觉。这种肉烧麦里面就是虾仁跟猪肉，烧麦跟虾饺有异曲同工之妙。红米肠里面是虾，外面是肠粉皮，里面是虾仁，然后还有脆脆，这个还蛮不错的。我就说缺点什么，红米肠必须要搭配酱油，要让给酱油。紫菜卷有蟹柳，然后有肉，这个也是很鲜甜那种，很值得吃，算是广式早茶中比较传统一个。蒜香蒸排骨，蒜香味不是冲的，是鲜甜的，让我惊艳的程度。排骨底下的芋头也是精华来的，这个排骨真的有出乎我意料，一定要多点2份。蒸凤爪，炸过然后卤的，非常 Q 弹。这凤爪很好吃，是那种有点甜辣的，一抿就化的，完全可以嘴动脱骨。这个双皮奶我朋友说超正宗，因为上面有那个皮，奶香味非常重，并且它有奶皮，真的很正宗，这个很好吃，非常值得尝试。正宗的双皮奶真的是热的，这个就是一上来就是软乎乎那种。这个蛋挞看起来是有点普通了，尝一下，它的酥皮确实是还蛮酥的，但是味道的话，说实话有点普通。这种皮的蛋挞确实好像是只有在广东才能吃到。鲍鱼糯米鸡。真的是有鲍鱼肚，虽然是小小的那种，一口糯米饭2颗鲍鱼，里面会有香菇、猪肉、胡萝卜和鲍鱼，确实是香的。广东的这种荷叶的糯米鸡真的很好吃，里面还有个咸蛋黄，裹满了咸蛋黄的糯米鸡，这咸蛋黄好香。这个牛仔骨一块牛肉还蛮大的，黑椒味比较重那种，喜欢吃有嚼劲并且黑椒味重的话，我觉得可以尝试。第2次单了，加一个牛肉球，瑶柱蒸排骨，广州的肠粉、豆腐花、牛肉丸，不是很 Q 弹，是比较扎实那种，里面有马蹄跟菜菜。叉烧酥是甜的肉馅儿，它比普通的叉烧包好吃一点，但是确实会有点小腻，酥皮真的超酥，一碰就会掉那种。山水豆腐花，这个是冰的，刚刚双皮奶是热的，这个很好吃。他们家的双皮奶跟豆腐花都超级无敌爆炸好吃。这个是肉肠粉，它皮居然是那种很 Q 弹爽滑的，晶莹剔透的皮。里面是香菇肉馅的，这个肠粉真的很香。一般情况下早茶店的肠粉都不好吃，但这个真的很好吃。椰汁红豆糕超 Q 弹，非常顺滑，很 Q 弹，冰冰爽爽那种，并且最重要的是它不甜。瑶柱排骨跟蒜香排骨有点不一样，我个人觉得这个会更加油腻一点，蒜香的会更加清香一点点。黄金糕像年糕一样，我以为是蒸的，但没有想到是煎的，煎的就有点油了，如果是蒸的话就还好。这个双皮奶好吃到我们最后还加了2份，真的很好吃，一共吃了331块钱。